今天为大家更新半泽直树第二季，半泽回收5亿现金一战成名，从分行融资部一跃晋升总行营业厅次长。大和田作为只手遮天的人物，非常看好半泽。然而他并不知道这个男人父亲是被自己所害，直到120亿事件出现，两人彻底摊牌，展开一场斗智斗勇的对决。小青极力推荐先看第一季。到底許すことなどできません。やられたらやり返す。三人まとめて転売返しだ。半泽被调往东京中央证券任营业企划部长，接到了一桩巨额交易，一家大型 IT 企业企图动用1500亿进行恶意收购。不用想，一场新的斗争即将拉开大幕。やられたらやり返す。倍返しだ。それが私のモットーなんでね。回银行报告人家根本不待见，主要是因为佐山部长是大和田爱徒，要不是半泽，没准现在能混得懂事。棘手问题全给中央证券，针对谁不言而喻，反之重要业务全都要交给银行处理。社长为了完成业绩要求，立即办理1500亿收购案。然而顾问合约刚起草一半，被朱田抢先达成报酬金意向。电脑杂技公司非常满意，要求尽快提供收购方案。晚上约了几位老朋友一起聚餐。近藤最近越混越好，老板娘志美拥有中央银行股票，消息貌似也很灵通。大和田已经归顺中野行长。御社を受けました。そのご恩は一生忘れません。施し返す恩返しです。私のモットーでございますので。大和田以前横着走，现在见人就鞠躬。三立副行长势力越来越大，佐山被夹在中间，两面不是人。一周后，半泽下属全都交不出收购方案。又过一周，好不容易初步完成，人家早已换了顾问，这件事儿都办不好，要你何用？最后一分钱都没拿到。原来朱田一直没跟人家主动联系过。もうこの件はうちの手から離れたんだ。終わったんだよ。再这样下去，业绩肯定不达标。佐山提议让那个男人认全责怎样，然后就打算以中央证券社长名义将半泽调走。现在只有一条路可走，必须想办法抢回1500亿的案子。如果被佐山抢到，他就能往上爬，前提是要借助副行长力量，因为副行长专门负责证券部，然后派个小弟去应付大和田。看样子已经选边站了，副行长暗示背叛就要彻底。职员冰村整理了之前要被收购的螺旋公司资料，发现森山和螺旋社长赖明曾是同学。随分と熱心だな。飲みに行くか。当年赖明家刚比工坊倒闭，连夜搬家，之后鸟无音讯。两年前无意间在杂志上发现，已引领整个 IT 界，成为日本最年轻社长。为了帮小时候的朋友偷偷拟定了收购方案，不过电脑集团的人根本就不想看。从小那孩子就有理想，这支钢笔就是他最后送我的。后来为了帮家里还债，每天打好几份工，就连编程都是自学的，终于创建了螺旋这家公司。半泽表示，你这份收购方案写得稀碎呀，不过很有意思，不靠恶意收购，而是活化彼此优点，但还很粗糙，需要优化下。两人理念想法一致，打算抢回顾问合同，厚着脸皮拿出新方案遭秒拒。很奇怪，电脑集团社长平山一眼都没看，上次也是这样，然后打电话给杜真帮忙查询最近有没有1500亿收购案，刚好银行证券部有一笔。闹了半天，东京中央银行在搞鬼。原来八天前佐山开出的条件超级优越，当即决定签约。那么为啥不一开始就找银行呢？那是因为他们原本打算与我们合作，就是说肯定是有人通风报信了。同一家子母公司内斗让所有人不爽，森山提议向银行开战。隔天总行召开董事会，专门讨论收购计划。大和田一看佐山竟然瞒着自己单干，有副行长站台，一句话也不敢说。至此，佐山公开背叛大和田。另一边，关系到中央证券尊严，半泽决定和他们干到底。伊佐山君も大したものだね。まさか銀行が横取りしたわけじゃありませんよね。キャンキャン吠える負け犬もこれでおとなしくなるでしょう。银行为收购案开记者会，半泽下令立即监控电脑集团和螺旋股价。如果电脑集团要买螺旋股票，股价应该暴冲才对。然而直到收盘毫无波动，电脑集团在收盘后才开启直播，宣布获得螺旋30%股份。盘后交易明显带有恶意，螺旋社长赖明做出回应，坚决反抗到底。既然有人买，那就有人卖。森山意识到是之前决裂的合伙人，
他俩手里持有螺旋30%股份，搞鬼那人就是佐山。赖明接到老同学森山电话，之前森山害怕不理自己，一直没敢联系，时隔多年终于相见。当听说在中央银行子公司上班，整个人都不好了，毕竟银行确实用了肮脏手段。どいつもこいつも金が絡むと裏切るんだ。俺が作った俺の会社だ。お引き取りを。セントラル証券の森山さん。银行人士来确认调职仪式。与此同时，伊势岛社长汤浅发来新饭店开张邀请，留给半泽的时间不多，让冰村邀请朱田小跟班三木明早6点参加找内鬼活动。刚挂完电话就跑回公司，不知道干什么。佐山调离半泽还不知足，朱田就是内鬼，半泽突然出现，今晚调职的不是自己，而是三木荣生银行证券业务部。原来朱田他俩用情报换高升，随后三木全盘招供，还有没来得及删除的邮件，佐山就硬不承认，银行伺服器记录早被删除，现在看来全是套路。朱田提交方案故意不执行，专门等着让银行抢走合约。どんな人気があろうが、どの道お前はセントラルからも追い出される。終わりなんだよ。人事だろうとなんだろうと好きにすればいい。やられたらやり返す。倍返しだ。それが私のモットーなんでね。半泽再次拜访电脑集团被赶走。事已至此，那就用自己的方式讨回公道。朱田调往银行特别嚣张，森山寻找电脑集团法律漏洞，同时调查了螺旋公司经营顾问广重，他们没有处理过恶意收购事件，无法对抗身经百战的银行，然后就提出发行新股票想法，增加股票数量，稀释被买走的股份。问题在于新股谁买呢？广重保证不会被大银行或对手买走。银行这边朱田还好，三木不被重视，分配打杂工作。森山送了封信给赖明，本来我们中央证券要成为电脑集团顾问，却被母公司中央银行抢走，虽然有资本关系，但我们是竞争对手，同样不认为强行收购你的公司有任何益处，总之不要输给他们。同时指出电脑集团存在法律上的问题，赖明改变看法，承认自己不讲道理，把朋友当间谍，反收购方案非常具有参考性。森山表示这是和我们部长一起讨论出的结果，回到公司告知半泽明天一起讨论反收购案，转天签了保密协议后直接问买新股票的人是谁，一看竟是赖明非常崇拜的香田，他的福克斯公司规模可不小，这回总该没问题了吧。香田打算组成合资联盟，结合螺旋搜索引擎贩卖手机配件，两家联合必然股票大涨，这样电脑集团就要花更多的钱买股票，买新股票的1000亿资金也没问题。不过必须明天正式签约发行新股票，半泽只在意两点。其一，银行没有按照预定计划执行收购，之前恶意收购遭遇舆论抨击，行长毫不在意，只注重客户，这事儿绝不允许失败。其二，福克斯业绩低迷，股价也一直没起色，换句话说他们可能没有1000亿。更奇怪的是，主力贷款银行是东京中央银行，银行不仅融资电脑集团又贷款给福克斯，不觉得矛盾吗？佐山把半泽叫回银行问关于螺旋的事，半泽啥也不说，问就不知道，正好碰到端茶倒水的三木。回去的时候遇到大和田为半泽打抱不平，所以你要不要我帮点小忙呀，人事这块我来搞定，不过被鸟拒，这一切全都看在行长眼里。晚上帮森山引荐自己多年挚友，要求杜真去查银行证券部收购计划，这回可不好办，知情者只有佐山一人，连收购企划书都不给看。半泽不管那么多，明早8点前完成，再联系三木一起吃饭，既然他能来就说明心里不爽，三木每天就像活在地狱里，超级想离开银行。佐山怎么知道我们参与螺旋一案的呢？半泽列出几位知情人，首先排除冰村和尾西，剩下三人中香田嫌疑最大，如果他接受中央银行1000亿融资那就厉害了。第二天距离签约8点还有不到20分钟，冰村发来照片给森山，电脑集团和一位熟人在一起。三木看到佐山把计划书锁在抽屉里，7点59分杜真确定福克斯申请融资通过，不多不少正好1000亿，并且得知香田投资失败造成巨额损失。就在赖明签约那刻，半泽打来电话紧急叫停，然而香田却说融资的是白水银行。等森山看到照片，半泽终于明白这是一起诈骗，三木豁出去了，决定偷计划书给佐山那家伙一点教训，不巧被朱田发现，幸亏手快将其换成别的，再用手机拍照后发给半泽。这次收购的戏码很简单，敌方是电脑集团和东京中央银行，我方顾问广重假装带来救世主，敌方需要取得半数股票才能收购螺旋，
以致盘外交易买下三成，公开交易一成。看似发行新股票能获得反制，实则却是陷阱。香田买下新股票的同时，电脑集团就会吸收福克斯公司，这样一来他们就能超过螺旋半数股份了。福克斯都这么惨了，银行还愿意融资1000亿就是最好的证据。以上就是这次收购计划全貌。事实就如半泽所说，他们都是一伙的。为了保护三木安全，不能把计划书出处说出来，广重就拿此事做文章不承认，号称没见过电脑集团社长。当森山拿出他的合照时，瞬间水落石出，明明感情很好，怎么可能不认识呢？そもそもこの絵図を描いたのは誰だ？あんたか。それとも誰かから持ちかけられたのか？なんなら今ここで警察を呼んでもいいんだぞ。待ってください。じゃあ誰だ？伊佐山さんです。ありませんでした。どういう裏取引があるのか洗いざらい話してもらおうか。どういうことだ。半沢が计划遭曝光，佐山等人白白折腾一场，社长陪同半泽一起挨骂，以后银行不会分派任何案子给中央证券。然而半泽却拿到了与螺旋正式顾问合同，整个公司没有任何损失。中野行长的理念可是客户至上哦。副行长表示有道理，至此中央证券与中央银行成为对手。セントラル証券の利益に貢献することが私の使命です。子会社の案件を無断で奪い取り、詐欺まがいのスキーム、それに対抗するためにはそれなりの覚悟が必要です。電脳雑技集団連合軍を叩きのめすつもりです。頑張ってくれたまえ。完膚なきまでに叩きするぜ。电脑集团并没有放弃，在收购8%左右的股票就能成功。半泽提议收购快倒闭的福克斯公司，跟银行比钱肯定不明智，所以我们要靠智慧取胜，真正的胜负才刚刚开始。随后香田投资失败的新闻登上头条，股价暴跌，这样一来我们也买得起，当即决定透过公开交易收购福克斯有限公司。スパイラルがフォックスを？うちが買うフォックス？スパイラルが買う？半沢の狙いを探れ！玉木、探ってちょうだい。はい。回到家报告小花，这次有可能又被调职。第一季中的老对手黑崎闻着味儿就来了，他从金融厅检察官调职到证券监委会，还是老样子，先折腾一遍。それどうするの？持ち帰って本部で作業いたします。检查期间螺旋股价随之下跌，很明显这是有预谋的行动。关于福克斯的重要资料必须从网络上尽快删除，正好中央证券的系统是赖明他们公司开发的，而开发者高坂依然在职。与此同时，黑崎找到云端秘密资料文件，设有6位密码，差不多能抵挡半小时左右。浜村さんもいんの？あ、はい。なんで？じゃあ直電してよ。直電？話は後にしろ。何？こんなのあるって聞いてないわよ。あんた奴らパスワードで焦ってみたいだな。やっぱり聞いてきます。こちらでやるしかないわよ。高坂さん、そちらは？わかりません、やったことないんで。一気に買い占めなさい。まだなの？それだけ時間がかかるということです。あー、大変。まさか半沢は Z なんかにしてないでしょうね。開きました。よっしゃ！よし！次って次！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電話高坂に行ってください。黑崎转战社长办公室，找到粉碎过的文件。另一边，香田没利用价值，被电脑集团抛弃。半泽不能离开。黑崎复原文件中，一旦出事儿，会扛起所有责任。香田为了员工反过来求收购，赖明并没有直接答应，而是让他回去。两小时后，文件复原完毕，是半泽将福克斯亏损消息泄露给媒体。同一时间，香田赶到，这是我自己告诉赖明和中央证券的，人家怎么运用你管不着。半泽展开反击，监管委员会大费周章调查，是银行的某人告的密吧。黑崎突袭失败竟然没生气，这与以往形成鲜明对比。原来两人经过森山开导，毫不保留吐露心声，达成共识，不是单纯为了撑过眼前难关，而是展望未来。佐山和电脑集团以为胜利在望时，福克斯接受螺旋收购，还有另一位龙头科技公司出资3亿美元合作，股权不仅被稀释，股票还暴涨好几倍。親子ともども使われへんな。ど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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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昇しています。5000円。
半泽突然想起黑崎这么干脆走人一定有鬼，副行长为了面子打算再追加500亿，大和田掌握行长人马，只要他摇头这事儿就不会成，现在智慧策略失效，变成谁钱多谁能赢的局面。反过来一想，破绽往往就在眼前，收购案一开始就有问题，电脑集团没有委托银行，而是找上中央证券，这种大型收购案怎么会委托缺乏经验的我们来当顾问呢？换作你我，正常情况下应该找更专业的银行吧，答案也许就在这些散落的文件中。副行长请求大和田帮忙，最终通过追加500亿预算。お前の負け。森山找到一份叫电社的公司资料，2年前把经营权让给电脑集团，电社公司社长玉置伸介正是电脑集团现任财务他爹，买下这家公司花了300亿，毫无意外主力银行就是东京中央银行，这就能解释得通为啥他们不找银行而是找我们，因为跟银行扯上关系对他们不利。黑崎真正想查的也是这个，财务预制克夫成为关键点，接下来就是烧脑部分，大和田布局整场中的成果，没想到副行长来求自己，要是收购案成功，就能将其踩在脚下。見事だったね。お役に立てて光栄です。半泽约了电脑集团财务总管玉置出来见面，然而出现在他们面前的却是平山社长夫妇，专门告知玉置克夫已经辞职，银行500亿追加融资让赖民焦头烂额，为了找到这类关键人物前往电社总公司，看到中央证券的名片马上充满敌意。半泽对技工老师傅手工做的东西特别感兴趣，眼前这位就是社长玉置伸介，旁边工位饭盒一样，这就说明儿子也在这里。原来转让经营权时，电脑集团花300亿买的是专利，等于把那个专利当成人质。政客貌似也和收购案银行有关，万一政客再成为电脑集团后盾，那就更雪上加霜了。想要解开谜团，必须先把专利拿回来。站在银行立场来看，杜真可以毫无顾虑彻底调查电脑集团。半泽写了张纸条给佐山，让他调查电脑集团和电视公司关系，如果融资真有疑虑，他一定会查清楚。三木通过观察一整天都没动静，这不就说明不是被副行长就是大和田压下来了吗？杜真还听说大和田马上要被推荐为常务，行长主导的帝国航空案也说要交给他。私はこれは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最後に勝ったのは私だ。君にも存分に活躍してもらうよ。お任せください。何ら問題はございません。根据专利相关合约，发现了某个事实：如果电脑集团因某些原因陷入经营困难，就能把专利权抢回来。我们是证券公司，找投资者属于正常工作。银行董事会就在3天后，时间紧迫，全体出动。职员们四处拜访对电社专利感兴趣的投资者。2天后，客户主动登门，然而却被佐山强力阻止。行长也不是省油的灯，又玩了把大和田。原本接任常务空缺成为泡影，帝国航空的案子也被除名，不过却有佐山的名字。佐山再次把大和田给玩了，你敢信？一开始佐山确实尽心尽力，结果偷鸡摸狗的行径被检举，在这里对半泽下跪，就因为那一跪彻底让自己蒙受耻辱。佐山已经接手一切，大和田被掏空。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土下座野郎。佐山再次投靠副行长，半泽主动找大和田帮忙，同样被秒拒，然后就是嘲讽环节。堂堂董事被下属利用，简直丧家之犬。我手上可有让你翻盘的关键，所以要不要来利用我一次呢？行くれ。お前の握ってる鍵ってのは何なんだよ。やるんですか。やらないんですか。どっちだ。やるよ。やってるやってないんだろ。その借りやったらお前の売買者決まるだろうな。ちゃんと。当然です。董事会当天，小花特别冷静，已经习惯就算要去南北极，貌似也没啥区别。银行董事全票通过给电脑集团融资500亿。大和田有话想说，刚才演讲实在太精彩了，可偏偏就有个男人觉得风险太高。接下来有请自己代言人，
虽然他是中央证券的，但依然还是本行编制内，没时间废话，立即指出证券业务比一书有重大瑕疵，你们讨论一万年也没用，因为垃圾桶里只会翻出垃圾。文件中完全没提到过电社这家公司，两年前以300亿将经营权让给电脑集团，然而当时电社市值最多值100亿，相差200亿差额，大家不觉得奇怪吗？电脑集团委托我们担任顾问，却不找更专业的银行，完全说不通。可见银行若是彻底进行调查，就会发现在做假账，他们近年来过当竞争导致收益不振，于是电脑集团虚报购买电社费用，以此隐瞒亏损。之所以这么执着收购螺旋公司，同样是为了制造假象。时间回到3小时前，大和田通过关系可以帮玉智父子夺回专利权，玉智克夫赌上一切，送给半泽电脑集团私密账本复印件，里面清楚记载了真正资金流向。森山已找平山夫妇确认过，夫人作为后方就藏着正本，单单上一季实质损失50亿，压力给到左山和副行长，为了收购螺旋不惜用肮脏手段，竟然还有脸再追加500亿，一心只想往上爬，完全不顾银行利益。副行长瞬间变脸，批评左山连假账都看不出来，所以你要负绝对全责，并且向在场所有人道歉，单独给半泽下跪。わびろい佐山。之前写了留言给左山部长，请他进行调查，却依然打算通过500亿追加融资。大和田等的就是这句话，明知违法还打算隐匿事实，左山却哭着说没见过，那就要问朱田了，因为他说过会帮忙转达。朱田表示纸条被副行长拿走，副行长却不承认，退一步讲，就算拿到也没看内容，要是有问题自己肯定会第一时间叫停。与此同时，半泽收到一封重要讯息，电脑集团平山社长坦白了一切，内容是账本里有几笔私人支出给了副行长家用，条件是动用银行力量帮我们进行收购。私からは以上です。ご苦労だった。子会社に見事に叩きのめされたな。行长感慨，就算失去大银行招牌还能崭露头角，绝对是真人才。半泽把朱田带回公司，向所有同事道歉，电脑集团正接受调查，大和田乘胜追击，打算把融资的1500亿收回来，最适合的人选会是谁呢？諸谷伊佐山美香さんだ。さんま見ろだ。半泽荣升东京中央银行业务部组长，接下来将要完成帝国航空重建计划，实际上是个700亿的烂摊子，全银行无能为力才给了他。みんながこう一丸となってこの難局を乗り越える校内融和だ。施されたら施し返す、恩返しだよ。帝国航空一共有40000员工。亏损航线98条，却连一条都不敢砍。董事拿着高薪福利，却只懂剥削退休员工，削减成本。社长神谷表示，整个国家不能缺少我们，就算亏损也不能硬砍航线。半泽不服，你个民营公司为了对社会做出贡献，不惜亏损这个概念本身就是错的。我愿参与你们内部讨论，脚踏实地方可治本。白井当选国土交通大臣，之前是个新闻主播，上台第一要务就是改革帝国航空，要求持有航空债权的各大银行一律削减70%。中央银行持有700亿债券，这回算过年了。半泽如果无法回收，必然背锅。削减债权暂时没定案，白井特遣队会全力清查航空资产，重建计划还需要一些时间，把攻略点放在对方主力银行身上。开发投资银行有2500亿债权，削减70%就是1750亿。即便他们是政府体系下的银行，内部一定也有反对声浪，保有债权肯定是第一选项。只要联合各家银行团结一致，就算他们想强迫放弃债权，我们也有正当理由拒绝。以上都是还有救的前提下，余下3个星期会彻底调查航空公司实际状况，如果无法自救，各位只能节哀顺变，放弃500亿。有人不接受，反被大和田教育一顿。白井团队占用航空公司一楼，还要提供100份头等餐，甚至交通费也要报销。如果这样可以重振航空公司的话，我上我也行。半泽想尽快和各部门面谈，再来拟定重建方案。没想到退休员工势力最大，越是深入越是发现航空公司财务体制面临巨大危机。小青觉得招聘可爱又漂亮的空姐才能逆转。通过2个星期观察，这里没有腐败，员工精神也很棒，教育也非常扎实，尤其特别注重航空安全。
弊端就是过于传统，各部门各干各的，不该管的看一眼都嫌累。首席机长英雄特别傲娇，以国王自居，连社长都敬他三分。其中有个叫永田的董事曾是银行职员，不知道惹了什么麻烦才被踢到航空公司，他哥哥是民意代表，基本常务曾是他上司。老板娘志美祝贺半泽荣生，送了哥白尼马克龙甜点，之前还送过红茶，小花准备了同样礼物。政界新手白井之所以能上位，全都仰仗机部一员，这老头既聪明又厉害。之后几天，半泽持续听取航空公司员工意见，拟好自救重建草案。永田非常不满，半泽让他忍着，政府认定你们没救了才会派出特遣队调查，各位高层也会被逼辞退，这份方案是最佳选项，阵痛一时还是等着倒闭二选一，全体员工一起面对问题，定能打破部门隔阂。社长神谷欣然接受，然而阵痛比预想来得更快，重建草案竟外流给了员工。首席机长第一个站出来反对，凭什么逼我们一线员工接受不合理要求。半泽遭遇挫折，被曾根次长嘲讽，开发投资银行知道此事也在追问，负责人古川外号铁娘子认为中央银行多管闲事浪费时间，他们生存概率基本为零，应该交给政府处理。再说了，我们才是帝国航空主力银行。半泽直言，正因为主力是你们才宠坏了他们，不是吗？所以有没有兴趣一起实现这个重建方案？古川表示，那你得先要找到泄密草案的人才行。首先排除大和田，此案件如果成功，他会得到好处；即便失败，也可以全都怪罪于自己。曾根有打探消息的毛病，但泄露情资会被惩戒取消退休金，他没这个胆量。赖明通过技术手段找到一位叫丸刚的家伙，半泽略施小计，骗到所在位置。第一时间赶往所在地酒店，却发现永田哥哥在开派对，丸刚也在其中，并且还有白井和机部。半泽怀疑永田泄密，就算政府介入航空公司，他也能继续当董事。回去后立马调查往来业务，发现永田从银行调来没多久，便介绍了丸刚印刷公司为他议员哥哥印海报，单单去年交易金额就高达9000多万。与此同时，大和田电告半泽，你被人家投诉，现在正是敏感时期，谁让你去人家议员派对的？以上都是场面话，大和田也认为永田泄密，然后问了基本常务关于永田的一些事，他貌似挪用过资金给议员哥哥，但找不到证据，仅此而已。半泽请求机长帮忙查看接机行车记录内容，永田带来背报，社长神谷被白井叫去问询，说明会当天亮出完整版草案，泄露的草案被人掐头去尾，提出降低成本的方案中不只针对高层员工，还有一家叫丸刚的公司，经过详细调查发现和永田有很大关系，永田号称不认识也不清楚。然而专车记录仪显示两人感情很好，当提到有泄露邮件时突然来了电话，证据不够，永田不认账。那就播放一段半泽自己搞的节目。上个月你们接到帝国航空10000份海报订单，却只送了2500份，解释不清想跑，被机长拦下。翻看以往订单全是假交易记录，机长虽然傲娇，但为人正直，不交代我可发飙了。最后不仅承认交易造假，也承认泄露草案。永田作为幕后黑手浮出水面，贪污的钱以政治现金形式全给了哥哥永田荣一。不要小看帝国航空，虽然经营体制确实有问题，但在全世界航空公司也能排得上名次。你作为董事，明明察觉到这个问题，却没有加以改善，反而利用这一点中饱私囊。お前はバンカーの辛いおじだ。ここにいる資格はない。出て行け！半泽诚心向所有人致歉，我们提出的重建方案确实很严苛，希望大家理解。如果依照政府的方案，顶多再撑个几年，治标不治本，想要重生就要改变体制。社长铁了心跟半泽共进退，白井希望中央银行放弃债权，根本不可能，谁给你们的权力跑到民营企业指指点点？除非大臣亲自下达放弃债权决定。至此，半泽对特遣队下了战帖，但拟定的重建方案却有一部分意外触礁。第七条，裁撤全体1/5员工非常棘手。自愿离职后，公司会发放特别奖金，还帮忙找工作，但仍有约1000名员工拒绝。毕竟人家半辈子在这里工作，换谁都不愿意。工会更不允许随意裁员，
为了尽量保留员工，把修飞机的调到法务部任职，转天白井来银行报仇，其他银行都非常积极协助，就你们不配合。听说负责此案那小子对我们很不尊重，希望当面道歉，尽快拯救帝国航空才是民意。半泽一点面子不给他们，老子身为银行职员，只想保住500亿债权。此外，你们只给帝国航空特殊待遇，却对其他公司不闻不问，这就是您口中所说的民意吗？白井气得对中央银行下达整改令，基本常务当了把和事佬，针对放弃债权一事重新进行研讨。大和田脑瓜子嗡嗡响，你这态度属实爆炸，毕竟政客想搞咱们手段很多。好消息是帝国子公司又接收了500多名员工，找到古川帮忙安置剩余500人，还真有一家希望航空公司需要对口人才，但并不意味着与半泽联手。开投行身为政府旗下金融机构，同意放弃债权。不巧，希望航空融资职员竟是老部下森山，毫不意外先打一架。半泽希望引荐人事部负责人，森山直言他们确实在招募人才，不过薪水可没原来那么高。小花在电视上看到白井去了中央银行非常开心，殊不知针对的就是自己老公，然后从兜里翻出智美老板娘名片，一波未平一波又起，金融厅又来搞所谓的信贷检讨，确认银行在进行融资时判断是否正确，倘若判断有问题，就处以业务整顿等重大处罚。这次很可惜，不是半泽最爱的黑崎检察官，白井指挥不动金融厅，那就只剩机部了。尤其需要说明，他们关系并不好，只不过金融厅不得不服从。然而火宝再次现身，不是说好换检察官吗？人家见面同样一脸懵逼。黑崎此次临危受命，目的明确，就是碰瓷。この怒り全部ぶつけてあげる。金融庁検査を行います。よろしくね。重建计划挑刺环节开始，人员删减没经过工会同意引发反弹怎么解释？半泽先哄着他玩，任何要求都答应，但你们之前都判我们信贷没问题，请问阁下该如何应对？と必要な情報を私たちにあげていたのよね。黑崎拿出当时拟定的重建内容，裁撤20条航线，裁员5000人，与帝国航空正式公布重建案不一致，需要解释，一小时后必须告知答案。半泽怎么都找不到当时的重建资料，请求再多给点时间。黑崎吃过亏，当然不会同意。曾根前负责人突然冒出来说，帝国航空九山部长承认是自己失误，当时送来的方案还在研讨阶段，也就是说尚未定案的资料是他们单方面疏忽。黑崎竟然直接认同这种说法，更奇怪的是唯独找不到那封信件，九山部长貌似有难言之隐。基本常务请求行长撤掉半泽，他树立的敌人实在太多。紧接着白井也开始施压行长，大和田建议当成失误尽快收场，万一这次检查认定本行判断有误，就必须接受业务整顿。そうなったらうちは沈没だよ。銀行沈没、頭取も沈没。九山部长特别关心员工，行长明天要约谈半泽和曾根。下属看出这是场恶战，全都希望现在的上司能赢。森山确认希望航空负责人非常愿意接纳500名员工。转天批斗大会开始，银行收到政府和金融厅严厉通知，认为半泽言行有问题。帝国航空也对半泽正式提出抗议，财务部长山九多次遭到骚扰。然而山九部长也给了半泽一份完全不同的文件，内容是向金融厅提交的数字有误一事与本公司无关，曾根的协议文件与事实完全不符，请贵行销毁。两份文件都由九山部长印章。大和田最爱这种环节，直接问本人不就知道了吗？然后半泽就掏出录音，事实却是九山提交的资料没有任何疏失。曾根威胁九山说谎，只为配合白井特遣队，条件是余下500名员工继续留在帝国航空。配合特遣队就等于银行叛徒。原来九山身为裁员负责人，若无法为剩下500名员工找到工作，就会面临被起诉的难题。当半泽告知有新航空公司愿意接纳员工时，改变了主意。大家留在同一个行业工作是最好的解决方案，两份文件都是真的，只不过九山站在了半泽一边。何の罪もない山下部長を脅し、無理やり嘘をつかせ、うちだけではなく帝国航空にまで泥を塗った。日本中の全バンカーの恥さらしだ。这么重大的事件，平曾根一人根本做不到。
背后那只恶鬼还没现身。与此同时，希望航空新航线被驳回，接收500名员工自然也不会通过，因为权限在国土交通大臣白井手里。私はやると決めたら徹底的にやるんですよ。派手に参りましょうか。銀行として正しいことをしたまでだ。4改善命令を発出します。謹んでお受けいたします。これは俺の責任だ。自分が頭を下げるよりも辛い。こうに底力を見せつけて、やられたらやり返す、倍返す。それが俺のモットーなんでね。古川被白井约谈，无法继续为希望航空贷款，找不到可以接收离职员工方案，就无法往后推进。既然如此，我们就自己想办法拉贷款，半泽先从内鬼抓起，基本与大和田都有嫌疑。白井攻势不断，在电视上诬陷中央银行利用帝国航空捞好处，不顾民意肆意妄为。这下可好，半泽成了全民公敌，基本一看直接秒拒贷款。网络上对中央银行的批判暴增，这一连串操作再次印证银行内部有叛徒。大和田让半泽乖乖听话，放弃债权才是上策，谁也不想白白放弃500亿。但如果再继续跟政客作对，没准银行都不保。君は負けた。それともう一回最後に言っとくけどね、債権放棄は絶対だ。森山为了找出资者发生意外，古川小姐通过关系让另一家白水银行站出来为希望航空出资，另一边基本股东大和田，下次董事会我俩要意见统一哦。对于到底跟随行长还是政客展开了秘密交流。小花巧遇老板娘志美，便一起来到餐馆，把半泽吓一跳。这下总算知道每天这么晚回家都干啥去了。小花是白井当主播时的粉丝，当时感觉很亲切，站在人民这边，但最近总觉得有点可怕。明天银行开董事会，看来是准备放弃债权，既不让白井做事就要彻底。当天半泽主张不变，谁反对到最后那人就一定是叛徒。大和田第一个站出来不服，之前和你说那么多就是油盐不进，事到如今状况已到最坏境地，社会舆论对我们抨击不断，已经发展到全民社会问题。半泽反问，为了博得舆论同意就要接受错误提案吗？两人就在那互掐，谁也不服谁，一个代表银行职员，一个代表高层大局。说着说着，话题突然转向行长。行长曾经可说过，收回债权是本银行重要使命，之前接下金融厅的意见书，低头道歉并非屈服，而是代表我们银行是非分明，向社会大众展现了客户至上的一面。所以帝国航空需要的不是放弃债权，而是放眼未来。君の考えに賛同しよう。一度こう言われたことがあります。いくら世間から罵声を浴びせられても、第一の精神を貫き通すべきではありませんか。もしお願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お待ちください。基本站出来反对，其他银行都同意放弃债权，大家不会忘了吧？我作为债权负责人，应该与开投行保持同调，赌上职业生涯也要否决此案。反过来问大和田，你敢吗？局势一下被逆转，就在行长决定放弃债权时，半泽找到漏洞。如果开投行反对放弃债权的话，是不是本行也要和他们同调呢？行长非常开心，在放弃债权的前提下加入了这条。其实大和田从一开始就打算拒绝放弃，故意用话术引导半泽，基本不仅骗自己还骗了行长。半泽觉得他敢赌上职业生涯这么做，背后必有大瓜。協力していただけませんか。大事なことを忘れてないか。人に物を頼む時の大事な7文字だ。お、ね、が、い、し、ま、すだろ。い、し、ま。时间不多，逮到曾根一顿盘问。这次你外调单位是个犄角旮旯，既然已被抛弃，就不需要为背后那人留情，只要愿意帮我们，就把你安排到东京中央信托，工作轻松，收入还高。就这样在诱惑下供出基本常务，只知道他有政客做后盾。随后找到古川小姐谈心，你把希望航空介绍给白水银行，不就说明也不想放弃债权吗？古川说了实话，帝国航空会变成这样，就是我们持续过度融资造成的，帮希望航空只想赎罪。森山曾说过，不会放弃希望航空，帮助人们过更好的生活是我们金融业的使命，自己能做到的就只有介绍别家银行了。说到这里，铁娘子彻底爆发，傻子都知道应该拒绝放弃债权，几乎开投行所有人也都是这么想的。然而部分高层董事不同意，半泽深深体会到眼前这个女人有多无奈。合同报告会当天，白井胜利已成定局，古川小姐没来。从表情来看，各大银行都不情愿放弃债权。大东京银行经过慎重讨论决定，遵从主要以及次要银行意见，白水银行同上。
主力银行都没表态，我们也不能主张放弃债权吧，其他银行也都差不多。轮到半泽报告，我们中央银行当然不会放弃，决议书中有附加条款，在开投行同意放弃的前提下，我行才同意放弃债权。主力銀行報告をしてもらおうか。見送りの決断を下しました。何ですって。債権放棄を拒否いたしました。我々からの報告は以上です。どういうことなの。マスコミ追い風。所有银行联合来了一场大翻盘。开投银行是政府体系下的银行没错，不过就在刚刚那个会议上，民营化法案获得阁魁一致同意，我们已经摆脱束缚站起来了。季布虽然生气，但并没打算撤换白井，继续让他当花瓶。晚上把行长叫到家里算账，有些新议员吵着公然谴责你们被我压下来，接下来共存共荣还是互撕你看着办。基本常务和政客勾结已成事实。半泽从小花那了解到老板智美曾是中野行长部下，大和田又支棱起来了。上次董事会常务说过愿意赌上银行职业生涯，没错吧？这样的决心可以说是银行职人典范，所以接下来怎么办你自己讲吧。基本表示放弃债权一事还没完全定案，之所以要继续留下都是为了行长。国会要求行长以参考人身份出席质询，为了保留银行尊严，我决定履行职责到最后一刻，大家理解为不认账也没问题。帝国航空拿到特遣队重建方案，整个方案大部分抄袭半泽，增加了要废除的羽田伊势志摩航线。道理很简单，因为这是基部票仓，不过这个方案还是建立在银行放弃债权的前提下，这就说明他们还有办法搞我们。透过杜真询问了曾经专门追基部的新闻记者，黑崎看半泽最近有点跳，便叫过来聊聊天，貌似金融厅也在调查他们。質問してるのはこっちなんだよ。あんたは黙ってなさい。你们金融厅最近可没少受辱，被政客支配的团团转，人家开投行都敢公然反抗，为什么你们这些官员做不到呢？黑崎留下一句话，半泽小老弟你真是啥也不懂。我们回顾下东京中央银行合并前的历史，让没看过第一季的同学有个大概了解。大和田是旧产业银行扛把子，另一边则是行长和纪本。合并后行长一直都是由旧东京的人继任，派系情谊这东西很微妙，小青也不知道该如何解释，往下看也许就知道了。半泽从借贷方资料库找到30年前基部刚当议员时找旧东京银行贷过好几千万，融资明细列为机密，需要董事批准才能审阅。这种小事儿大和田轻松就能搞定，但为了把纪本拉下马，要求半泽组成联盟。不用怀疑，我俩不是真爱，在这个世界上我最讨厌的就是你，反之认同你的战斗力最强，当务之急要尽快查明真相，所以我才要助你一臂之力。私が差し出すこの手は決して頭取のためだ。どっちなんだ。大事な七文字を以前教えていただきましたね。もうお忘れですか。お願いします。これでいいだろう。未来のためです。拿到资料后竟然发现有比20亿的公寓建设资金，抵押定在20亿拨款5年后，即是说前5年是无抵押的裸贷。当年负责此案的人是法人部现任部长灰谷，问题在于前5年没有抵押，如果已取得建设土地，那么将土地作为抵押就是既定手续。灰谷表示这是就东京银行传统做法，来到检察部找富冈老师帮忙。富冈老师凭经验一眼看出可疑，据说合并前的就东京有许多见不得光的融资，但资料不全无法判定事实。与此同时，纪本常务突击检查第一季中的福山，不知从哪儿爬出来要伊势岛酒店相关文件，看上去像在帮半泽解围。顺便一提，福山之前和半泽是对手，数据能力在银行属于顶级，人送外号平板战神，这次是受大和田之命前来帮忙。富冈同样也是大和田启蒙老师，福山通过数据很轻松找到问题所在，相关人员都是就东京银行出身，他们有个共通点，都是前东京银行副行长牧野部下。合并后牧野依然担任副行长，与当时中野私交甚笃。不过就在10年前就东京爆出非法融资事件，据说全跟牧野副行长有关，后来就自尽了，现在每年都会在他的忌日聚首。往下翻进有餐厅老板娘智美的名字，她以前是牧野秘书，找到智美后坦然相对，
中野原来是牧野部下，但绝不相信副行长会干违法的事。传闻过世后，某位银行员工户头里汇入了一笔巨款，那人就是基本常务，至于汇款记录就不清楚了。如果以上所说都是真的话，那在背地里操盘的就另有其人。大和田有点犯难，想要查信贷记录总得有个理由吧，先让半泽找出基部一人违法证据再说。福山查牧野资料被基本发现，瑟瑟发抖，扭头就威胁大和田，一个区区银行董事说没就让你没。大和田都成精了，还在乎威胁吗？どのポジションを望みです。常務に推薦していただき。わかりました。あなたを推薦することをお約束しましょう。態度放缓后告知，牧野留了封遗书在志美那里，也许和信贷资料有关。灰田接到通知，立刻去确认基部信贷资料没人发现。基本则去志美那里要遗书，开开心心打开房门，却是半泽。福山被称为平板大神，可不是空穴来风。这小子把基本行踪习惯调查得一清二楚，再通过表演让他采取行动，这样就能不费吹灰之力找到基部信贷资料了。之所以要把基本骗过来，是因为半泽想单聊。基本说了实话，融资的款项已经偿还，警方也将过去所有融资视为牧野所为。基部消息灵通，立刻召见半泽大和田。老头承认有不正当行为，不过牧野自杀是因为吃回扣，也是自己把这件事压了下来。一旦公布，中央银行和中野行长势必受到抨击，金融厅更不会放过你们。業務停止命令が出されるかもしれない。私も君の思いを尊重して全てのことを公にしよう。お待ちください。安田君、君はそれでも終わったことをほじくり返すつもりなのかね。実は東京中央銀行のことなんだけど、10年幹事長、大変失礼いたしました。申し訳ない、私の勘違いでした。分かっていただけて何よりです。国会传唤行长的事告一段落，基本以后又能横着走了。黑棋调查机部同样被发现，金融厅也保不住黑棋。なんて顔してんの、あんたら。お世話になったわね。聞いたんでしょ。もう検査官じゃないわよ。最後に一つ教えてあげる。伊勢志摩ステートを調べるつもり。あなたのことなんて大嫌い。半泽发誓一定要查清基部罪行，与三山一起对伊势志摩展开调查。伊势志摩社长野川是基部干事长夫人外甥。根据当地中央银行分行资料来看，15年前基部以借款名义汇了20亿给伊势志摩，借款日期为2月8日，与旧东京银行融资给基部是同一天。当年伊势志摩一蹶不振，不可能转贷给他们，而是买下当时不值钱的山林，就是现在的伊势志摩机场，确切来说还不是预定地，是买下土地之后基部诱导政府在那里盖机场，他不可能自己出手，所以就用伊势志摩当幌子大赚一笔。就东京的人明知这笔钱要用来干什么，却还是进行了融资。他们赚了多少从财务资料上完全找不到，只要找出证据就能证明基部违法。半泽把攻略点放在迪瓦西分行的纸箱上，既然他们把信贷资料藏在虚构分行的纸箱里，那么其他证据也可能藏在那里面。然而货架资料已被清空，今早灰谷开着大货车想搬资料却啥都没有，纸箱是怎么消失的呢？那就只剩大和田有这能力了，敢不告诉我就把照片发给基本，我就算死也要拉你一起当垫背的。分かりましたよ。私の携帯にもうなぜかこんなものが映っていたようだ。原来基部的20亿融资负责人是灰谷，主管基本也盖了印章，加在里面的几张纸暂时不清楚什么意思。选举日接近，没办法让银行放弃债权，让总理有点生气。基部下跪非常老练，明示白景一定会做出成果。转天继续让银行放弃债权，乃人强硬要求行长一星期后到特遣队总部重新说明银行方针。白景已经没有任何发言权。杜真通过熟人了解到，乃人有一段时间在伊势志摩担任顾问律师，就在那时基部收购了土地，同时也察觉到就东京银行不当融资给了基部。还有一点，他和基本从小学到初中都是同校。34年前乃元老爸工厂倒闭，基本他爹不给他们家融资，两人关系很微妙，又是同伙又是敌人。乃元不管站哪边都不痛不痒，只要能让银行放弃债权就能扬名立万，即便失败只要踢爆银行和基部的违法交易也能成为正义的告发者。
总之，他的复仇目标就是银行。接下来，众人一起分析信贷资料里的纸条。如影片所示，字条开头代表银行 ，NK 则代表机部。这时，平板战神登场，通过多方资料比对，全部一一破解，但还需本人确定意图。福山和杜真负责调查灰谷，富冈与田岛找纸箱，自己则攻略老板娘智美。原来富冈他俩很久以前就认识，在合并后的10年间都待在被称为外调待命处，肯定有原因。志美承认受行长所托，让自己帮忙找一位不会被派系之争左右的人，专门调查违法事件。这人就是富冈。由于受行长直接命令，要警卫暂时关掉监视器，拿走箱子也很轻松。富冈表示感谢你们，总算能查出真相了。之所以不告诉半泽，是因为不想把事闹大，一旦闹大银行就要面临危机。虽然资料到手，却依然没有基部跟伊势志摩违法关键证据，所以才要把基本骗过来对质。接下来黑崎登场，抢走灰田笔记本，对比纸条完全吻合，敢不老实交代就让你爽上天。在这种刑法中，没人能坚持五秒。当即把基本收受贿赂的一切全说了出来，每一笔的日期都对得上。黑崎又调回国税局，这次玩得挺开心。お手数おかけしました。いいのよ。あとは任せたわ。またね。事已至此，基本也没啥可解释的。之前基部说牧野吃回扣并非事实，而是故意往牧野账户打钱，逼他不敢报警。其实牧野完全可以脱身，但这么一来，就东京的大量违法融资就会浮上台面，为此只能独自背负所有罪行。基本决定交出伊势志摩汇款给基部的金流证据，然而再次被人捷足先登。原来是行长让大和田拿走交给基部，半泽努力这么久还是被三人玩了。不仅如此，还要半泽下跪道歉。半泽，君には帝国航空の担当を外れてもらう。頭取のご命令ですよ。執行。謝りなさい中野あたりさんに、そして私にもだ。コアッパー。早やれやれハンターは土下座だ土下座緊急車やれ土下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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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や私は銀行を信じています。自分たちでなく世間の利益となることを最優先にと心がけ、到底許すことなどできません。何だ口を閉め。大和田さん、あなたもで。あなたはもはや政治家ですらない。私を銀行員として抹殺したいのならどうぞご自由に。あなたの悪事はきっちりと暴かせていただく。やられたらやり返す。3人まとめて転売返しだ。半泽被一直信赖的人背叛，打不起精神。银行将在特遣队记者会上重申放弃债权的决定，这个时候必须要打一架再说。朋友们用自己的方式进行开导，直到累得站不起来，再次求助黑崎，但国税局权力有限，完全比不上金融厅。除非能百分百断定有罪，通过比对伊势志摩与基本账户发现，他们定期取出巨款，有时1亿，有时5亿，给基本他们的汇款每次都是1000万。根据推算，基部总共拿了100亿左右，这么多钱换成现金根本不现实，他肯定存进某个秘密户头。但黑崎查过所有日本银行都没这样的账户，剩下就只有一种可能，钱放在了外国银行。国税局不是不能介入，只是行动要是被发现，基部就又会把钱藏到其他地方。即使说决胜机会只有一次，伊势志摩半径100公里内的国外银行几乎都位于名古屋，估计秘密户头就在其中，光靠我们无法完成。无论如何都需要基部身边的人帮忙。白井认真重做了帝国航空方案，根本没人鸟他。然后半泽就打电话给基部秘书立松联合，这人正义感很强，早就发现他们在做违法的事。之所以不愿揭露事实，是因为白井有远大的理想，一旦机构倒台，白井就会失去靠山。然后就问了白井行程，再拜托九山安排见一面，开场直言不讳，乃人你作为律师拿着机构干过的坏事和银行谈判，这样好吗？说完扭头就走。白井一脸问号，在好奇心驱使下问了很多问题都没得到答案，这就说明他啥也不知道。当天晚上竟然主动来找半泽问个明白。小花在帮朋友做花篮，一听偶像白井大臣来家里做客，有点不知所措。
说了半天还是没实质证据。小花觉得没必要这么拼命，什么事都自己背负，奋战到伤痕累累，就这样的破银行还不如主动辞职呢。今までよく頑張ったね。クソ上司なんかぶっ飛ばせ。ぶっ飛ばすか。誰よ。頭取。转天来到行长办公室，事情并非表面那么简单。行长之所以把信贷资料还给机部，是为了获取信任，把大和田安排在他旁边是为了找秘密户头。第一季揭发大和田违规，没把半泽赶出银行，是为了内部和谐，借此缓和派系斗争，好让大和田安心为自己调查就东京违法融资真相。另一个原因是想让半泽看看证券世界到底是什么样的。结论就是仗着大银行名号胡作非为，这次调职同样是为了保护半泽不被机部报复，把半泽当储君培养。素晴らかった。私の身体などどうだっていいことです。ではあります。大和田回到银行闹小孩脾气，那天你直接闯进来把我吓尿了知道吗？幸亏老子反应快让你下跪，能不能成功就看白井愿不愿意站在正义一方了。现在只缺机部存款账户资料，等东西凑齐后会公诸于世，接受社会检讨。那么问题来了，你认为真的有必要让帝国航空放弃债权吗？白井依然不认可。中战当天座无虚席，白井充当机部发言人，半泽代表行长，行长则陪在老朋友牧野身边等待结果。时间回到当天晚上，半泽把距今十二年前的事和白井全都说了一遍。东京中央银行合并的时候陷入了极大混乱，就东京第一银行存在诸多问题，融资给机部议员的20亿也在其中，董事们开始互踢皮球，内部变得四分五裂，而机部将所有责任都推给了当时的副行长牧野。一旦违法事实公诸于众，银行就会陷入危机，为此只能牺牲自己。行长怀着国家未来才走到今天，白井大臣你不也一样吗？但如果照现在这样下去，就算你当上总理也只不过是傀儡。为了表明决心，半泽愿意辞去银行工作。卑怯です。花言葉は誠実。力を貸していただけないでしょうか。承知いたしました。この国の未来のために。行长重新任命半泽为帝国航空负责人，出现任何问题都由本人承担，啥也别管冲就完事了。针对放弃帝国航空债券一事依然拒绝，接下来由白井进行说明。特遣队制作的重建方案非常完美，但在座的各位可能不知道，特遣队几乎完全照抄半泽的计划。换句话说，只要按照银行提案进行，我认为帝国航空不需要银行放弃债权也可以自救重建。基于以上理由，东京中央银行拒绝放弃债权。还没完，接下来对记者说明一是志摩航线的问题。距今15年前，机部在当民意代表时提出20亿融资申请，在一是志摩市有间他的家族企业，用这笔钱在郊外买了块地，数年后被预定成为机场价格暴涨，获得巨额利益。钱是从我们银行贷出去的，已经做好接受惩处的准备。机部辩解只是为了帮亲戚公司周转资金，我可没赚什么钱。继续回到正题，13年前从某个户头开始定期打款，每次都有1000万封口费分给当年参与融资案的就东京第一银行干部，剩下的钱全都到机部那里。大和田登场意味着胜负已分。再回到记者会前30分钟，立松站在白井一边，通过网络专家赖明指导得到机部账户信息，证据到手后第一时间联系黑崎，黑崎得到资料后再传给大和田决胜。今出撃してまいりますか。はい。なんだそれは大技。やろうやろう。好。すみません、最近ちょっと耳が遠くて。先輩、やり返しなさい。その資料、あのモニターに映します。机部议员每笔打款记录都和所谓亲戚公司有关联，存款总额远超借贷20亿，账户里一共有118000万，而这些资金无论是竞选活动收支报告还是政治资金收支报告上都没有。是是。喂，誰か。誰も助けてはくれませんよ。心の底から詫びてください。やってください。ようやく終わりました。之后，中央银行公布了就东京第一银行时期高达1500亿的不当融资，并且面向社会谢罪。而机部因违反政治现金以及受贿逃漏税罪被捕，帝国航空重建继续由谷川小姐主导，白井退党辞去大臣一职，以无党籍议员身份重新出发，立松退出竞选给白井当秘书，小花开开心心来要签名，行长结束银行职员生涯，认可半泽是最出色的一个人，跟你这样的人一起工作三生有幸，大和田不许半泽辞职离开银行。
承认处理半泽父亲一事有瑕疵，当时为了提升业绩断送了一名优秀工匠，不过自己并没觉得做错什么。一家螺丝工厂的经营状况，只要是有经验的银行员都会停止贷款。半泽不服，那为啥别人能看出优点帮助螺丝厂成功发展呢？那肯定是运气好呗，有技术和能不能赚钱是两码事儿。大和田继续抱怨，我家那位傻老婆欠一屁股债，房子现在还被抵押着，这家银行在沉默边缘，我要去找更好的工作还债。半泽表示，我有办法能让银行重振。大和田一听，那你就给老子负责到底，用你那幼稚到不行的正义重新支棱起来。如果没当上行长，就在这里向我下跪。要是没你爹，我的银行生涯顺风顺水。这辈子最讨厌的就是你，我会用一辈子把你整垮。受けて立ちましょう。叩きつぶす。上等だ。甘いよ。